叫法心善情虔，自叫千妙吉多，潜心先佛本愿，自性何不怀疑？清清净上潜心，熬修一切善行，得如来菩提功。用心体会咱求法啊，学佛道者都爱自性心求法，自性的心啊，那就是精勤，爱精进啊，爱好好殷勤在佛法中，法用心听，用心教法啊，落入生活，心伫法，搁伫生活中来印证，这才是真正潜心求法。所以咱听爱好好专注，也那无呢？咱的心啊，是容易走起，亲像黄河野马同款，就是安尼爬爬走，按耐袂落来。所以咱好好注意咱这颗心呐，自求咱爱发放式，这个志愿既然是发心修行，这颗心向着道，一定要一心一志，素安乐行，敢是安尼甲咱讲呢？虽然呐，咱心口意，搁再加强咱爱誓愿，誓愿是爱立志。唔只是今生出世爱立宏志愿，咱也个生生世世爱个誓愿，今生立志，来生啊立誓，所以立志宏誓愿，爱真用心。莫不都是求，爱向前追求，时时啦，心不离道啊。所以自求，意思就是爱专心一向，不断的追求，深妙觉悟，佛法啦。是真深，深得真玄奥，真奥妙。佛法道理开阔，讲无边际，是真快。咱人在天地之间，虽然是真渺小啦，却是咱的心志愿呐。那就是佛法有偌宽，咱的心就有偌大啦。佛法有偌玄，咱的心
都爱有偌深，真呢，深苦啊，佛法是无边际，确实呢，咱的心意啊，分的角度应该是同等，只是咱这条道，咱叫迷去。现在就是追求求希望可以这条路明确的追求探讨的这条路会明朗起来，所以我们必定要自求清妙角度，角就是无偏差啦，方向正确。所以我们要潜心信佛本愿，自性毫不怀疑，对佛法我们一定要相信，彻底相信啊。觉悟人人本具啊，只是我们需要方法，这个方法那就是佛陀真用心给我们开示，给我们开示啦，什么人来觉悟啊？觉悟就要靠我们自己，佛陀已经自觉啦，觉他就是开示，已经开始给人人了，人人呢接受到佛法啦，也都要有感受，感受呢要体会自我，任何一个人接受佛法，自己要自我自觉，这叫做我力。咱分别功德品，就是要开始叫咱爱悟力啦。所以悟力呢，就是爱信。咱这几天一直讲信解、信解、信解，是偌呢真重要啊！你爱潜心信解。爱相信佛，相信佛呢，伫无始以来无法度计量的时间，就是为众生啊，来来回回无放弃过，咱一定爱相信，四圣诸佛啊，三界。读书要相信佛陀伊的本愿啊，就是安尼三界读书四圣诸佛，所以咱必定呢要信佛敬佛，你若不信不敬啊，哪有法度去体会到佛陀觉悟这条道路呢？你不敬不信，觉要对倒来啊？路要对倒行呢？所以咱必定爱信佛本愿。佛陀就是阿弥的法官，爱是伫咧甲咱教，所以既然佛是阿弥法官，当然咱嘛都爱阿弥法官呐。佛陀教伊成佛的方法，咱都学伊呢成佛行过来过来起点，所以要给人问路，
嘛爱听人甲咱指导路是安怎行，咱才袂行错。所以咱一定呢，爱深心信佛本愿，佛的愿就是安呢。当然啦，咱的愿力也都爱学安呢，所以咱必定爱自省，这个自啦，爱真诚意来发愿。所以咱行愿度一切众生，真诚意，咱发愿也是同款，甲佛同款呐。咱的愿就是要度一切众生啊！啊，咱家己也未自度，啊是要安怎度人呢？家己都也未自觉啊！啊，你要安怎去讲方法，去觉悟他人呢？所以咱为着，咱要觉悟，所以咱都爱学法来觉悟他人，这就是智慧。所以开始，佛陀为众生开始，众生呢一定爱深心立愿，爱志爱坚呐，以爱行，这种志行，一点啊都未用来怀疑你咯。这呢，咱的心啊，才会当真清净，无烦恼，因为修行嘛。无其他，爱去拨除烦恼，拨开了烦恼啦。相信佛，甲咱开始，凡夫的迷，迷在呢，我独成为作，咱家己贪嗔痴慢疑。这是和咱定论在五道六道的内底里，苦不堪嘛！你要脱离这种苦的轮回，总是呢要相信，相信，因为咱的内心有这五行的变缘呐。病因的缘也未止，咱都无法度呢，完全觉悟啦。未会当觉悟，咱都爱自求，即低气、五毒这种的心态，贪嗔痴慢疑。所以咱前面一文一直伫咧讲，发心也是付出的五波罗蜜，贪嗔痴什么来抵戒定慧，也个都爱精进，也个心都爱专。这就是对敌我作我毒的方法，所以我们就要真用心啦，去面对，我们要去面对法，要怎样接受，要真恭敬，自性的恭敬，不用有怀疑。那是安呢，咱才有法度呢，对症下药，真正才有用着法啦。就亲像咱看医生，医生
开掉的药啊，好难。难，那无去服用，对时间用掉药，那无安尼啦，这看医生嘛无路用啊。干那讲信佛，但是不尊重佛，就亲像看医生，无尊重医生的交代，伊开出来药啊，那安尼病人病要安怎会当治呢？同款的道理，虽然还是爱。自性毫不怀疑，咱来相信，来尊重。那安尼依法修行啦，咱才有法度清净，有法咱尊重应用，正常了深心。好咱定定听相信用在日常生活中体验到了原来付出的就是这么这发喜充满欢喜啦将这个方法用在人群里欢喜啦把人得救啦啊咱得欢喜啦，愈做愈欢喜，愈有信心。所以再辛苦，万无甲当作苦，是欢喜呀。真的，就是咱要追求方法用对啦，咱愿意付出的结果是。欢喜，迄就是用方法得欢喜，所以有法会欢喜，叫做法喜，这是清净、正常、深心，愈对家己愈有信心，愈来呢对这个法的接受啦，愈有兴趣。这叫做精进，精进，熬修一切善行，这就是愈欢喜，啊，愈愿意去付出，这叫做熬修，啊，愈欢喜，愈愿意追求，法就是这好用啊。法会当用在人群日常生活中，啊，愈来愈愿意去追求佛法的道理，愈来愈愿意啦，道理应用在日常生活，一切皆带欢喜，法喜充满。这呢，叫做熬修一切善行，哈，愈做愈欢喜啦。安尼，所以得如来菩提功，心的光呐，如来如明朗，那呢真如本性呐，这个。觉性之多啦，好亲像生命中的光，生命之光啦，家己呢一直有信心，一直呢亮起了心灵觉悟之光出来，应该哪有用心啦？有体会啦，那就会感觉到法的道路在咱的前面明朗的
无迷，咱对家己的信心呐，那就满满的信心，因为路的面顶有灯光，咱的心多之光呐，已经开始这个亮丽起来了。所以咱对家己爱有信心嘛，这前面的文爱搁用心来体会吼，前面的文呐、啊，就安尼讲，如今日世尊呐、啊，诸色中之王，道场师祖后，说法无所谓，我等未来世一切所尊敬，作于道场时，说修亦如是。咱前面的文就是已经呢讲，佛世尊啊，伫咧讲经的时，真正真庄严嘛。迄个时代，人人向佛呢是无上的尊重，所以名称为世尊。这人大家拢知啦，诸色中之王，色界族啦，人人就因为佛觉悟而供养起来。释迦众呢，大家人总是对释迦佛这个族中啊，一角色称释中之王，人人所尊重。这释迦佛所讲的话呢，无不都是震动人的心，所以。讲法啊，有时阵呢，以六种震动，就是对人的心啊，真震撼人心，同款的道理。所以，亲像师祖好同款说法，足有信心的。不管什么款的经济，什么款的阶级，什么款的人。佛陀呢，面对各种阶级人类所讲的话啦，无所谓啦。这下弟子所伫咧赞叹佛，伫说法群中啦，开示众生迄种的威严庄严。所以讲，我等未来世啊，大家人听法啊，我等代表人人未来世，从现在到未来，一切所尊敬，从现在开始的未来的未来，一定呢心生敬重。所以我们一定要相信，作于道场时，说修亦如是。佛陀讲修无量，那就是慧命啦。这个慧命会长长久久啦，过去的过去，现在的未来的未来，永恒呢，就是安尼。接下来，若有清心者，清净质直，多闻灵宗持，随其解佛意，如是之人定，以处无忧矣。接下来这段文啊，也是所有在场啊。弟子的心声就安尼讲：若有清心者，清净质直。
直多闻灵宗持随意解佛意，这安尼，大家人的这个心态啦，会当清心，清心，所以讲真重要。清心啦，就是爱真道理，真清净，真诚意。尊敬佛法，接受佛法，念念不忘心的心灵，就亲像印，迄、那个感应啊，印落起来是真深嘛，因为心的深呐、啊，法才有入心呐、啊。心深法入心，自然啊，每项的法在日常的生活，就真正的透彻印心。那一生活中都无脱离，都未离开轨道啦。这就是叫做清心法。印在心灵，面对着人事物啊，都不离法，这叫做清心。一切烦恼起的，就亲像一张白纸，迄、那个印登落去，才会明啦。也那登在花的面顶呢，那这个印。还是呢，无明朗哦。还是心爱清净，所以爱清净而即定。讲若有清心呐、啊，清净无染而心即定，爱真清净，爱无染着啦。这即定呢，就是这张纸唔通有妖魂，通证明你讲缅甸呐，有安尼发起了一念心。因为伊接受了助者的帮助，听到助者呢，这个团体是从五角银德光啊底呢，安尼存落来的，才有今仔日助者伫世界国际间救灾救难。伊真相信呐、啊，相信这个爱的力量是来自天地，爱大的力量是袂用个欠少呢，一分一毫，五角银的力量则大。这位乌面爱，他甲伊的太太呢？就两个人同心啦，讲好，生活虽然无好过，嘛愿意呢，欠每天五十块，因的五十块是差不多咱的台币，一块一银，阿母呢，就是安尼同心啦。不管安怎，逐工逐工，就是六五十块。但是这段时间呐、啊，滴滴答呐，再也无阁看到主祭人啦、啊，因为主祭人付出无所求，帮助因，
去当作是发放给因七阿正为了等等，当伫咧救灾的时迄段时间，定定都出入伫迄个乡村里，但是因已经修行啊啦，放手啦，自这人啊安心啦。就无搁再到迄个川林去，安尼呢？时间几年啦？就七八年的时间。七八年后再看到住这人，真欢喜啊！家己赶紧呢，就讲终于再看到蓝天白云啦、啊。主祭人啊，迄个是阮的发心，钱拢囤起来，每一天的五十块，阮继续，但是也未当头得到，把这个钱交出去的机会，哎呀，拜托您啦，阮到大离家无偌远。有时间你一定来，所以主祭人果然啦，约时间去啦，因家迄个塑胶桶啊呢，都提出来啦。果然，这个钱呢，达张啦，就是安尼存存存，无着觉。无饶去啦！啊，哪会当钱？旧钱呀、啊，哪会这么这么存啦、啊？因开始就讲啊，好、哦，因为呢，在迄个时七八年前啦、啊，大水灾迄当阵，住在迄段时间来甲阮关心。来发放给我们的七情，给我们的肥料，我听到很多感动人的故事，也有接到情绪语，了解自己的情形，我们就照这样方法，我们现在是存五十块，也太太就说了，伊讲是啊，这既然呢发心，就是啊，要做好代志。阮搁较困难啦，阮都唔敢去用着遮个钱。但是呢，有时啦落雨，阮遮真潮湿，真湿气啦。这钱吼，放着嘛会生菇啊。啊，阮吼，逐天伫咧捐，捐五十块，啊，惊钱生菇，所以呢，阮都有时阵啊，大日头都甲摕出去晒，钱去晒日啦。啊，有时阵啊，小连刷滴滴落雨，无太阳通好晒，啊，阮都用屋斗。迄、那个铁屋斗啦，啊，用火炭放个屋斗个内底，都一张一张啊，解屋啊。所以每一张钱，太阳晒过去，都是屋斗屋过去。所以阮遮个钱，拢解保护个干干净净啊。拢总提出来啦，一张一张五十块滴滴塔，这个七八年来，看伊的量啦，一张一张塔，也安尼一支一支吧，也已经有遮大塔的相片吼，会当通看到人摸到啦，一塔的钱。也有安尼贴起来，有遮尼高呐，摸起来有遮尼大，
再出再讲，搁较困难的时，阮都唔敢去用到遮个钱，真诶，是心意，这叫做清心，真诶叫做积德，积德，同时接到这个信息，这个故事，受到阿弥的帮助，因真正是积德清心。继续，逐天逐天，虽然输过遐尼久啊，还是呢，逐天伫咧藏五十块，这种的清心，唔敢去甲用去。唔敢甲漏掉去，因为这些钱是要救济，要救济的菩萨钱呀，未用咧当用伊，这予人足感动的啦，唔知要安怎来形容哦，迄个心不受动，其实安尼累积起来呢，嘛几啊万块呢，第。因的生活啦，上几万块是大钱呢，因较困难，都无要去动着这些钱，心不摇动啦，实在是真无简单。所以无染而心即得，清净哦，心真清净。一直在咧付出，真清净，一点仔都无贪念。虽然是家己的钱，但是捐出去啊，都是要救济的钱，动不得啊。一点仔心都无动，无染着。好，这就是清净无染啊，而心即得，是要救人的钱。真正是足感动的，这就是潜心因中啊，自求菩提。修行者都要用这么这么殷重的心看到人，这在家人是农夫啊，是生活不好过，但是他有这个志，有这个志节啊，归结人，尤其是我们修行者，尤其是我们生活还够很好过得去的人，我们也要尊重，我们也要相信，也要向他看齐，要学这种深深因重是我们的本分事，所以我们更要信心自求菩提，咱一追求是向菩提道啊！因只敢那求生活、修信用，也咱已经学佛啦，学的是大乘法，所以咱更应该潜心因着自求菩提。潜心欲克潜力，咱为着要求深，深深微妙法，咱都爱好好用心，所以咱爱积德，还佫加上积德，也就是讲思想啦，熬修一切善行。五婆罗蜜啊，长长久久的时间，
嘛是安尼伫咧行，过去的过去，未来的未来。咱不只是五婆罗蜜，咱现在呢已经搁在增加信解咯。咱要拍开呢智慧之门啊，咱方向要更正确。所以直接静呀，静的之心是无天曲呀，所以咱来直的，就如一位缅甸这位农民无面爱这个家庭，看看翁某就是安尼动心。动机是这点心的积德，心无天曲，心就是遐尼德，这是菩萨心，是要救济的，唔敢当伊，心足德的哦，真无简单。啊，咱伫咧修行，嘛是爱安尼啊。咱来自行行以敬重佛所说法，所以啊，佛陀在五达众生本有之天真，咱来体悟，体悟众生呢，本来人人具有天真本性，那就是真如啦，所以果。四机一观，即的是净土，即表示咱的心意爱即的，就是爱正心爱正，路爱直啦。即的就是净土，即就是咱的清净心啦。求学佛法，回归清净。这颗心就是气地无明烦恼啦，人生无常苦短，就是要把握当下分秒中，无不都是咱的清净道场，无不都是咱寸心净土，咱的心分分寸寸无不都是干净，所以咱修良品内底，安尼这段文啊，众生皆信佛，即得以柔软，一心欲见佛啊，不住修心明，应该大家人也会记。尽心修现性命，求法的心啊，都要尽一世人，把握时间，利用生命。年轻的人爱珍惜年轻的时代，赶紧把握。年纪较大的呢，更爱都爱利用时间，好好把握时间，利用生命。所以咱来一心欲见佛，不住修心明。唔通讲哦，啊，坐会啊啦，或者是少年的讲啊，我会过路啦。这拢总是基础。咱好好把握时间啊，甘愿做欢喜修啊，
说你要放假，放假是要从啥下呢？要来去爬山，放假就是要来去佚佗，佚佗唔免用体力吗？修行，咱嘛会当啊，将这个时间来去利益人群啦、啊。时间就是安尼，用在咱的日常生活中。所以佛陀在受量品就是安尼讲：一心欲见佛，不住修心明，使五极众生即出灵鹫山。这是佛陀在表示，不管什么时阵啊，时时都是灵山会，生生世世有法的地方，就有灵山塔，有灵山会伫咧。波塔品敢毋就是安尼讲过？所以受量品各一段文各讲，自有受功德，如何即得者？即界见我心，在处即说法，就是现在，就是未来，时时都会当看到、感受佛的法身现前说法。所以，这就是咱爱求法啦、求道，就是心爱即定接受，安尼。佛法啊，当下即时，如是我闻。如佛两千多年前，如是我闻，如是迄个时间伫现在，如是我闻。一时，两千多年前迄个时，两千多年后即个时，拢是同款。如是我闻一时，永远都是我听到的法，永远呢都是把握这个时间。所以，如是我闻一时，这是永恒不变的刹那间。就是我听到安尼讲，就是这个时间我爱把握。绝对是爱安尼去想吼，所以多闻灵中持啦，随意解佛意。总持教法呢，哎，好好滚滚服用，总一切法，持一切善。咱过去有讲过去啊，所以随意解佛意啦，咱一定爱用勤修闻持佛所说，咱爱勤，咱爱修，那爱行啦。这佛所讲的法，咱一定要勤持。所以多闻啊，广博爱多听，愈听呢，讲一个法，但是呢，咱愈听愈了解，愈知影会愈多。所以闻持佛所说，多闻广博，临终一。所以常常跟大家说，要会记得，要有记忆，法听过了后，要会记得，过去是怎么说，现在我们还怎么听，我们听进去，总一切法，持一切善，要有这样的记忆，就要这样去身体力行，总持。随经而啦，
善解，这经安怎讲，咱都爱会当去体会、去了解。了解是啥物呢？了解佛心怀的意义。听法啦，咱都爱去体会。迄个时阵佛伫咧讲法的心意是啥物？是要教咱啥物呢？咱现在伫咧听，咱都爱去体会呢佛的心意。我现在伫咧讲，我嘛真用心伫咧体会佛迄当阵讲法的心意。听也是同款爱安尼吼。所以多闻深生信解，咱加听一定爱听，咱都要好好深生信解，咱要伫内心啦，不断不断的产生了这个经的意义，咱来去解释，真正是体会。文一知识啦，咱爱用心体会，所以潜心性解，随意演说无碍。咱若有潜心性解，自然咱要甲这个意，咱听过了，要过来去甲别人讲，要过来讲演说，咱自然呢都意无碍啦。这个道理。都无碍，所以一念性解呀，智慧门开。咱的性解那有啦，咱的智慧的门呢，啊都开了吼。那功这功德啦，是等于五道，五道啦，这五道爱一起。五道的功德，也未用的解忽视掉去啊！长期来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那拢有伫咧行。所以，这个功德，功德等于五道，功德等于五道，吼！那恁啊，都爱真用心去体会这句，那。已经救修，这五道啦，咱已经是救修行过啦，五婆罗蜜啦，唔是现在才发心，过去咱也发心，因为呢，人间菩萨啦，拢差不多是伫这个五道的内底哩，愿意布施，愿意修规矩，这些代志拢做。只是后面的一道门也未拍开呢，听。但是就是伫这个五道的内底，这真久安尼保持伫咧进行。那智慧、潜心、性解，到这段文真强调，就是爱开智慧门呐，如是之人定呐，以处无忧矣。这智慧门爱开啊啦，唔通阁有疑吼，啊，经听遮久啦，哎，一定好好接受这个法吼。那意思就是，如是人定，大家人听法的人啦，令其自性无有疑，
也无后悔，无后悔啦，我投入啦，不管是付出，不管是听话，我永无后悔。安尼呢，咱才有法度圆满六道。这信信门开啦，那才有法度呢圆满六道啦。即以此经，深深信解，一定要有安尼经过，信心门一定要开啦，才有法度心深深信解吼，会当信这部经，深深信解，无有疑惑。这段文呐，前面讲过，意思也就是。深深深深信解吼，那开开信心门啦，信心门智慧开啦，开这扇门。这就是咱。这段啦，这基本开始一直讲来到这，那就是一段落意思呢，就是讲已经要甲大家人讲，你六道万行啦，正面呢一直都是在迄个五道的内底，大家人认为这就是功德，也过也未到深深信解。即马开始，咱来用功的潜心信解这段，大家人爱用心，特别用心，才有法度开开呢。这个信心的智慧门，所以爱时时多用心。